大家好，今天的纳斯达克指数在开盘前就大涨了，有3%到4%，开盘之后还有冲高呢。可能很多人会认为这2天的股市大涨，因为那个美国总统大选的原因，在点票，认为这种大涨是一种机遇。当然，对某些人来说，他们的操作方式可能是基于这种大波动的行情的话，他会觉得这是一个盈利的机会。我说一下我个人的投资的观念，我觉得，因为我本身是基于一种确定性的投资策略，所以这种突然的大涨或者突然的大跌，对我来说都是一种风险。简单说的话，它就像一个人坐车一样，如果不停的上下的颠簸的话，这样就很容易晕车。同样，我们在做股票的时候，如果它突然的大涨、突然的大跌、来回的涨涨跌跌，它缺少一种确定性，所以你的预期它并不是非常的明确，或者说你的概率达不到一定的程度的话，你就会觉得很晕，这就跟坐车晕车一样的。所以我觉得这种行情的话，应该叫做一种非常恶心的行情。恶心是什么呢？是因为你晕车，所以觉得很恶心，被这种行情会颠簸。所以我重申一下我前面说的一些观点，就是说，远离风险，远离不确定性。对于这种大涨大跌的行情，我们应该保持一种轻仓，不要重仓去赌它。当然，你可能现在你赌了做多，它可能现在大涨了，你觉得你自己赚了，你赌对了，但也可能它突然大跌，那你这些重仓就全亏掉了。这不是投资的一个长期的策略。当然，有的人他觉得自己能把握，那个的话，那我只能恭喜你吧。对我个人来说，我是无法把握这种突然的事件的，所以对这种新闻事件的话，其实，比如说一些财报出来之前啊，我一般都会规避的风险，就是保持一种清仓的状态。对于未来会怎么样呢？我个人觉得，像这种突然的上涨的话，它其实是一种怎么说呢？就是做多能量的一种释放之后，会进入一种比较虚弱的状态，就是多头的力量会变得很虚弱，因为它涨得太急了，所以有可能出现回调的情况。当然未来的话，我也不知道。我的猜测的话，其实就仅仅只是一种大概吧，因为的话，我做投资也不会去基于这种预测。简单说，其实我是基于一种稳定的趋势去盈利的，而不是基于这种大涨大跌吧，好吧。可能每个人都有他自己不同的策略、不同的想法、不同的那个投资的模型。我说的只能作为个人的参考，我是欢迎大家，嗯，多发表自己的意见吧，可以在油管上，你们也多谈一谈，好吧。